我又从一个小小的猕猴桃，变成当年那个牛宝宝了，有大床睡了。我只是输在没有在他之前认识。嘴唇抽筋了。干啥呢？这深更半夜的，吓唬谁呢？既然你真的想他，那你为什么不去找他呢？我觉得芬妮也挺关心你的呀。老贺啊，老贺，往事不要再提。当年我还是叶家三少的时候，当然那个时候我很帅，我被迫为了家族的利益，放弃了我的女人。我不敢违抗父命，就只能丢下芬妮。我现在落魄成这个样子，我怎么有脸去见她？那你能不能轻一点啊？电视也关轻一点，老大在睡觉。我就知道跟你这种冷血的人没有什么可讲的。那老大不是早早就睡了吗？那还不是被你累的吗？平时他都睡不着，快过来。你以为这样就结束了？一切都只是刚刚开始。刚刚开始。哎，有没有人说过你笑的样子真的很丑啊？真是辜负了本将军这张脸。这是你的福气，我只是在你四肢发达的身体上安上了一颗强于常人的脑袋。好。